凡将立誓，正比天直，风雨无为，远近高下，各得其四。三经既敕，君乃有国。喜无以赏，怒无以杀。喜以赏，怒以杀，怨乃起，令乃废，咒令不行。民心乃外，外之有徒，祸乃始牙，众之所愤，志不能图。举所美，必观其所终，废所恶，必济其所穷。庆冕敦敬以显之，富禄有功以劝之，爵贵有名以修之，兼爱无疑，是谓君心。必先顺教，万民相封，旦暮立之，众乃圣任，取人以己，成事以志，神用才，慎施暴，察称量，故用才不可以色，用力不可以苦，用才色则废，用力苦则劳，民不足，令乃辱，民苦殃，令不行，施暴不得，祸乃始昌，祸昌不误，民乃自屠，政法直度，罪杀不赦，杀戮必信，民畏而惧，武威既明，令不再行，顿足待倦以辱之，罚罪又过以惩之，杀戮犯禁以镇之，直固不动，以邪乃恐，以格邪化，令往民疑，法天何德，相法无亲，参于日月，左于四时，月在师友，众在废思，赵远在修禁，必祸在除怨，修长在乎任贤，高安在乎同力。